树馅的大蒸饺，外皮柔软，鲜美又好吃。下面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做法吧。首先准备1斤面粉，往里面加入3克食盐，增加面粉的筋性。一半加入150毫升的开水，把面烫一下。另一半再加入200毫升的凉水，之后把2种面絮混合在一起。开水烫过的面蒸出来的饺子，外皮会更加的柔软，放凉了也不会硬。搅拌成没有干面粉的状态就可以了，再下手稍微给它整理一下，整理成面团。接下来把面团移到案板上，再多揉一会儿，揉光滑。揉好了，稍微整理一下，放入大盆中，盖上一个保鲜膜，醒面30分钟以上。接着准备一点馅料，1根西葫芦，给它插成细丝儿。半根胡萝卜，同样插成细丝儿。之后再用刀稍微剁几下，剁的不需要太碎。剁好之后收入大盆中，再往里面加入1大勺食盐，用筷子搅拌一下，杀一杀里面多余的水分，放在一边静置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我们再把里面多余的水分给它攥干，像这个状态即可。再放入大盆中。接下来开始调馅儿，提前炒好的鸡蛋碎放凉加进来，泡发好的木耳切成小丁，粉条提前泡好剁成小段，再来一点葱花，1大勺生抽酱油，适量的十三香，再来一点味精，最后放一点香油蒸香即可。用筷子给它搅拌均匀，这样香喷喷的馅料就调好了。这个时候面也已经醒好了，特别的柔软。把面团取出来移到案板上，撒上一点干面粉防止粘手，稍微揉一揉，揉匀之后给它搓成长条，再分成大小均匀的面剂。我包的是蒸饺，所以这个面剂切的稍微大一点。再把面团给它立起来，按扁。用擀面杖擀开，擀成一个圆形的面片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包饺子了。面片中蒯上1大勺馅料，之后对折，旁边捏出小褶。这样一个大饺子就包好了。同样的方法把其他的饺子都给它包好。凉水上锅，均匀的摆放在蒸锅里面。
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，蒸10分钟，关火焖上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香喷喷的素馅大菜饺子就蒸好了，外皮特别的柔软，口感筋道，馅料鲜美可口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赶快收藏起来，试一试吧。